手的玫瑰是否有毒，醉过的疼痛脑袋怎么想得清楚，告诫自己不再触碰感情而失足，假想着一个人的未来活着幸福，紫色烟花还绽放在夜空中起伏，伤过的悲痛之心像爆炸了纱布，丢掉所有与情有关的是爱惜物，却还掩饰不住无法从苦海走出，那个女人夜夜流泪为谁哭，那个男人口口声声会呵护，可女人总为男人落井